片这个共100个蜂蜜器的那个板子嘛，那现在就把我妈叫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疯子。今天我们要来做一个东西，就是平常你在家里，如果你的家人是会赖床的个性，或者是起来都不起来的个性，那今天这个东西，我觉得你非常的需要。是什么东西呢？闹钟。那闹钟听起来是很普遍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你们知道闹钟里面的零件是什么吗？其实它在想的就是一个东西，叫做蜂鸣器。蜂鸣器本身是一个通电就会叫的一个零件，它就是这边有正负极，这边就是发出声音的地方。那这个东西哎，我是要做给我妈妈用的。好，母亲节没有送她东西，我送她一个闹钟，而且是很大声的闹钟哦。你看，我今天都准备了2个板子，另外一个板子还在场外。这个2个板子呢，如果我是说一定要把这个放上去的话，哪有？放上去还这么小一块，那我就想说，我要把这2个板子都排满这个蜂鸣器，到底需要多少个呢？有几个朋友就说，我们可以赞助你。他们就说，你觉得你需要几个蜂鸣器才可以把你妈叫醒？我想想就觉得说，至少也要来个100个蜂鸣。那100个蜂鸣器呢？这些蜂鸣器都是朋友赞助的，一个15块，然后总共100个1500元。那这些蜂鸣器呢？这边大概50-60个，其他40个在场外。刚刚有那个片师在帮我焊接，那刚刚好像有一部分是焊好了。焊好变这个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切换一下到我们焊接的画面 ，Let's go。哇，我觉得不太妙啊。现在时间12点，本来想说11点焊这个板子应该不会很久，所以我觉得12点应该就可以把这3片都做完，然后线也切完了。其实没有想象中简单啊。这个明天礼拜5回来，我再继续把这一片跟另外2片做完。好，那切换到明天的画面。好，那我们这边这个40个已经都焊完了。焊完之后，因为每个蜂鸣器都有分正负极嘛，所以我们要把40个蜂鸣器的正极连在一起，负极连在一起。那再继续吧。看这负极在这里，3、2、1。啊，等下，接错，什么都没看到，3、2、1。比原本大声很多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剩下的60个蜂鸣器呢，我们就30这样分配，把它焊上去。然后接下来我就不用说什么缩时录影跟手机录影了，因为手机第一个画质太差，第二个这个相机录影的话会过热，然后第2个很耗电，然后第3个就是说我焊完这60个不知道已经几点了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跳转到我们把这个全部都做完的样子。各位刚刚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但是我们把我们100个蜂鸣器终于做完了。现在时间是大概快要半夜1点多了，做了4、5小时哦。好，那给你们看100个蜂鸣器的样子，超壮观，然后也有一种密集恐惧症的感觉，对不对？超多的。那现在因为已经是半夜1点多了，所以我就不太方便说来这边试一下它大概有多大声。那明天早上起来要做这个测试的时候，我再一起试看看它有多大声。明天见。现在我就简单讲解一下我昨天做成什么样子，就是3片这个共100个蜂鸣器的那个板子嘛。那现在我就把我妈叫醒。醒来了吗？我用这个把你叫醒。
好，计划失败，因为他说他戴着耳机睡觉，所以我叫的时候他也没听到，可能是因为一点点的嘈杂声把他叫醒。OK， 没问题，你很厉害。好，那我觉得这次的东西应该是半成功半失败了，应该啦，因为第一部分就是我妈，因为她戴着耳机，所以听到的声音很小，没有被叫醒。要是她没有戴着耳机，我觉得应该会马上跳起来的。